开我先修空性再修慈悲不行，我先修慈悲然后再来修空性不行，是以慈悲为动机来深入经藏，以慈悲的行为又来去除你刚刚所做的那件事。先以福舍罪，再以舍福。修福报是能够去除我执，最后连我都去除掉啊。第九，如果我们无法修习这些法教，听闻法教本身不会让我们从轮回中解脱，面对生老病死的困境时也不会有任何帮助。我们生病时如果不遵照医师的处方，即使医师随时在侧，痛苦也不会消失。所以各位，我们现在听到我们要修相对菩提心，一定要空性与大悲更人，你知道了，但是你有没有在做？你除了慈悲，还要经常的禅修，又能够净化这些所以光听闻的法教，对我们本身轮回解脱一点帮助都没有。现在各位面对癌症啦，面对痛苦啦，那种无间断连打吗啡都不能够离开的痛苦，那怎么办呢？除非你还真的平常在实修。所以各位，如果你有实修这种空性的大悲，你得癌症你再怎么痛苦你不入不动，内心有强烈的这智慧的力量，能够超越肉体乃至世间环境的变化所以呢，如果你只听而不去实践，对于生老病死的困境没有任何帮助。那修学佛法干嘛？变成消遣，就看小说一样，看武侠小说没有真实的用处。所以各位有时候在面对一些小小的困难，觉得自己起心动念很多，一种你来检讨，原来我在佛教20年，天天参加法会，放生出钱，我面对到我儿子的一点小小问题，乃至我的酸痛，我就受不了。原来我在这种思维空性里面没有做到所以我所做的事情都有执着的，就没办法超越了所以我们生病时如果不遵照医生的处方，就算医生在旁边，痛苦也不会消失。所以我们修慈悲的这些布施你在做这些工作的时候你要随时要掌握你的心一定要不断的超越所以要依教奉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要真的做，真的要照见五蕴皆空，要去观察，真的要按照是诸法空相去观察，真的要按照在空的这种思想里面无眼耳鼻舌身意，要这样的真实的去观察。这个叫什么？心经禅修空性的禅修所以这个空性的禅修不能够离开大悲心所以呢，永远为了众生而去修这个空性的禅修，看你要从哪一个门进去，空无相无愿三解脱门，你要不断的去思维从动的里面又能够以法来超越，这样才可以。不然就算医生睡在你旁边，那也没用，就是这个意思了。第10，人生非常难得，我们应下定决心修持佛法，不要把生命耗费在无意义的活动上。无意义的活动，什么是无意义的？咱来开杠咱来加班这些甚至组成一个家庭这些东西只是一个苦，自己找苦各位，你就要个买一间厝，起一间厝，带一个某，我生3个囝来都要慢慢起。大家都在玩这个两个好培养2年，爱好死呢，才来结婚。不然呢，生囝都没意思。有时候，所以以前韩国有一个叫我的同学做总干事的，他们是用陪呢，这个你两个结婚他们还心甘情愿，这个还有一点点超越世间的感情不是自由恋爱那你们2个赚的钱要拿多少钱来布施这样有很大的勇敢哎呀，这个我也不介意。很多女人说，我那个嫁我不介意的人，我有够歹命，米也考，毛条也考。你有够福报，去嫁了无介意，无欠债，你应该头痛
但是不行啊，这个人我不来电啊。起码你了解我啦，你甲恁太太讲，你甲我不来电真好啊。你甲恁查某囝要嫁了不来电的，个都无欠这啊。所以各位，这个也是一种超越啊，不然呢、你浪费在那无意义的感情啊、无意义的思维啊、无意义的行为，有意思吗？做人的目的就是要消苦，做人的目的就是要修行，那是幸福，这人生难得，不要浪费了。所以各位拢传的拢出家啊啦，好啦，小人去登记啦，我都要找所在给你住咧啊！但是你不这样做，能做什么呢？哎呀，我走不掉，那你要有很大的惭愧心，经见效，连一个出家都无法度啊！所以看到出家人，你自动会合掌，会赞叹啊，出家的伟大啊！所以各位，像今天八关斋戒的学习出家人的生活，忙啊，忙的忏悔，忙的思维佛法啊，忙的供养啊，忙的如何利益众生，所以啊，每天都是这样忙的啊。希望出家人不要忘了忙这些。我呢出家个都冰大骨安尼啦，开始真好困，无代志买一台车来绕迄个山看看，山看看。啊，伊讲出家就是安尼，啊，无拄好弄死，啊，业障一来，你就没办法抵不了的，啊，所以出家人呢、温师傅跟我讲，人闲心不闲，每天想的这个众生苦，你要做多少修行，要办多少活动，要利用法会聚众，大家来啊修学佛法，来团结的力量来帮助众生，一定要如此，别才冰断滚。而且在做的过程呢，也不能够有所得来做。人忙心不忙，虽然忙得要死，但是呢，一切不为自己，只为整体的佛教而发展。啊，很多老和尚，哎呀，死之前要把庙盖好，为什么？他这样可以让后代的人呢，能够继续修行。你看，他想的是这个。啊，慈航法师啊，死之前要保着肉身啊，让台湾佛学院还有人供养。他如果不能成就肉身啊，没有人要到山上来，我们这个佛学院怎么办得下去啊？这样，他是想这个的，啊，然后呢，自己一定趁缘再来了，还在继续努力了啊。所以讲，做人的根本的意义、目的是什么？爱了掉。所以咱呢，下定决心修持苦法，不要浪费时间了。啊，做那些没意义的事情。第11，能终身修持佛法是最好的，但是如果不能的话，起码要好好皈依，因为皈依是佛法的精髓，同时可以关闭堕入三道的之门，不会堕入三恶道。所以各位现在没有办法出家做菩萨，至少什么事情都不离开三皈依。思维佛法僧三宝，意念佛法僧三宝，什么事情都不离开佛法僧三宝的教戒，这个叫什么？誓不坏净，佛法僧三宝，然后好好的守戒，这样就不会堕落三恶道啊。所以呢，至少我们的目标知道了，我们目标是无上正觉啊。你要无上正觉正悟，你要有一个究竟菩提心的圆满。你要究竟菩提心的圆满，要从相对菩提心做起。那你要圆满相对菩提心，你一定要做什么事情不离开空性与慈悲，这样来意念的，这是我们的目标。但是虽然我们圆满做不到，但是我做什么事情呢？我都依三宝的教戒，我成为一个很好的佛弟子，布施持戒啊，这样呢，在修行对三宝有圆满的信心，这样才圆满。好。休困15分，过来讲，阿弥陀佛。好，各位走一走。